今天呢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时光，因为呢三天前是我们交往3周年的日子，就是1月15日。在我就是阿凯这个人的以前的记录里面呢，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有一段感情超过3年，破纪录了，掌声鼓励。他之前呢没有认交往超过3个月，好不好？破纪录。我以前我真的觉得很奇妙很多人就是他会说他不相信爱情，可是越不相信爱情的那种人，反而是有时候交往一交往就交往很久很久很久。那你现在相信爱情？其实我觉得相信爱情这个东西太虚幻了。我现在比较相信的事情是，爱情它其实还是需要经营，而不是说什么你谈恋爱就可以维持很久，你还是有很多东西需要去改变这样子。所以我们过去这三年来呢，满三年，就是交往三年，对，是满三年，你的智商也开始降低了，是吗？我跟你讲，一对情侣里面的一定会有一位智商是低的。你好笨哦，好笨哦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觉得我们以后还会继续住在一起？我个人是觉得可以啊，可是你是不是不想要？我还蛮想跟你住在一起的。可是你不想要有猫咪？猫咪可以有猫咪自己一个房间。因为阿凯会过敏，阿凯现在过敏到每天都要吃药，但是没有关系去抵抗那个过敏。我觉得这些都是可以解决的，主要就是说这三年来，你觉得你有跟我在一起之后，然后改变了自己什么东西吗？或是？变得跟自己不太一样。我一直以来都很做自己我其实很好奇，你是跟你每一任交往都是会有这种可爱的样貌吗？没有啊，我前2任是这样。什么意思？脸是扭到吗？你脸刚刚是扭到是不是？我前2任我是走一个比较那酷帅路线。那你这样不会很累吗？因为其实我们两个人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又在我面前嚎啕大哭对，因为那个时候只是我们第一次见，应该是我们第一次见面。他来台南，然后住在我家，然后在房间里面，因为我比较喜欢听纯音乐，我就一边放着电脑的纯音乐，然后一边打报告，然后就听李佑说他的烦恼，然后李佑说着说着就哭了，就是泣不成声那一种。你觉得面对各种不同的人事物，你需要戴很多不同的面具去面对他们，但是他唯有在我面前，他不需要戴面具，应该是很能够放松的放屁。你现在就是很做自己啊。应该说你是一直给我自信的那个人。怎么？因为我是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很没有自信的人。很多人觉得说你很成功啊，你做很多事都很成功。可是我是一个真的很没有自信的人。但其实我很想跟你说，尤其对于外貌这件事，因为很多人看到我就说，李佑，你真的长得很特别耶，你长得好独特哦。那应该是以前吧，其实你铺照之后就没有这种话出现了。大家觉得你很可爱，因为你的关系吧，你都一直跟大家说我长得很可爱，所以大家自然而然留言都说我长得很可爱。可是我很想要认真跟你说一件事情，就是你现在所有的别人的掌声啊，或者是别人看你的样子，其实源自于你本来就有这样子的内涵。这些其实是你与生俱来也好，你后天努力也好，是因为你这样子不断的在努力，才有可能成为现在大家会很喜欢的这个你。这是你自己要有的自信心。那你跟我在交往的时候，你变了什么？我觉得我好像把自信给丢掉，又再找回自信。我不知道你们跟另一半交往会不会有这种状况，我会去担心自己比另一半来的没有那么好。就像我们两个之前经营夫妇之道之后，第一次我真的很痛苦，让我想要不要经营了。对，我认真不想经营，是他自己一个人接到纪录片《Cruel Taiwan》的主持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说，我是不是其实已经不被需要，或者是我也不需要在夫妇之道里面再继续努力去做些什么事情，然后又有那么多的压力什么的。然后我就走在那个罗斯福路的大马路上，听拉拉链的那个 City of Stars，City of Stars。对，然后听的时候我就觉得说，我那时候就在想，我们两个会不会越来越远？那你觉得有越来越远吗？我觉得是我们两个一直在想办法让我们的距离不要这么远。本来就是啊，如果一个人走得快一点，那你就等着走慢一点的人啊。但是走得慢一点的人，你也要学习着变快，而不是一直停留在原地，等待前面那个人回来找你。你跟我交往到现在，有什么是很开心的回忆吗？跟你妈他们一起去普陀山啊，然后跟你去美国、去香港，其实都有一直在创造一些不同的回忆，而且都是很挑战的回忆。因为你去美国不会讲英文，在香港不会讲广东话，然后有时候怕高，怕什么什么都怕。可是只要，我觉得应该说你怕任何东西，但是你发现你一回首，你的另一半就会在你身后，然后默默的陪着你，支撑着你，就什么都不会怕。那你这3年真心真心，你有想过真心？对，你有想过要分手吗？没有一次都没有，完全没有。你看着我，然后看着我跟你当初所想象的越来越不同，
可能有越来越多的缺点啊，越来越多的脾气出现。你从来没有讲过说，好了，不然分开好了。应该说，在这之前，我真的不知道他脾气这么差。可是其实我有一点传统妇女的心态，我既然选择跟他在一起，除非他犯错，像是劈腿啊、偷吃啊、约炮啊、诸如此类等等等等的，我才有可能会离开他。但是这三年当中都没有以上的情形。虽然他生气吵架，我真的觉得这个人那些攻北还家，真的想杀死他。可是其实我的脾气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很迅速，所以我觉得还好。但你的话，我应该不用问啦，因为你是不是提了三次分手？大家都知道那三次的状况。你是真的想要分开吗？我就是气话，就是很糟糕的性格，就是我这人只要一生气就会很想要用语言去战胜对方。那战胜对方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人类很奇怪，他明明是你最亲密的人，那你就硬要讲一些最伤害的话来去给对方。那你未来还会这样？我觉得还是可能还是会，但是会慢慢的越来越，就是可能还是会吵架，脾气还是会很差，还是会有一些很难听的言语。可是我觉得分手这个字，我不会再那么轻易的把它挂在嘴上这样子。那最后你有没有什么话要跟我说？我们彼此给对方一些祝福跟鼓励好不好？反正三周年了。觉得没有什么好说的。还是你有什么话跟三年前的阿凯说？谢谢你三年前主动认识我，然后开始跟我聊天，然后探班啊什么的。因为如果没有你去主动开启这段缘分，我们两个现在还是没有办法交错的平行线。好，那你跟三年后的，所以你也不可以随便放掉这段缘分。好，那你也跟三年后的阿凯说一下好了。可以瘦个12公斤，回到55公斤。我还是会希望你有一些目标，因为你这段时间以来，我觉得可能因为服务就要太忙，或者说怎么样，我觉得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跟你聊，就是我会希望说你有一点目标，不管写论文也好，写剧本也好，写小说也好，写 anyway， 我希望你有一个人生的目标能够去完成，不是，我当然知道你有一些很忙碌的杂事。但是杂事之余，我看到的你就是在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可是你说这是你修复自己的方式，对啦。可是我还是希望在这之外，你能够有一些自己想完成的事情。我觉得你刚那段话只是在告诉我说，不要在你面前睡觉。我觉得不是最好的。因为其实，在做其他事情的时候，你没看到啊。做什么事？就是我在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那你的剧本呢？什么意思？你的电影剧本在哪里？你的小说《当一夫知道》。来，我们先重录。这个我们真的要好好讲，这个有点太不公平。这个部分我们就不介入了。对啊，我觉得你这样子，三年以来，这是让我最想分手的。你的价值观，因为你不是我，你不是想要我去完成我的目标、我的作品、我的什么，你只想要我去成为你心目中所理想的人而已。请问《夫妇知道》的剧本不是剧本吗？不是，我说的剧。夫妇知道其他企划不是企划吗？那当我把所有时间用在这件事情上面的，我的确没有办法去做我自己的事情，而我还必须去陪着你完成你的论文，但你只看到我在睡觉，但你竟没有看到我身体发生越来越多状况出现。你还是只希望我成为你心中的那个样子，你的爱就是这么自私，这不是爱吧？你只想控制我吧？我就觉得你刚刚讲的话非常过分哎，我并不是完全没有在做任何事情哎，你这样会不会太过分了？我觉得你过度放大了。我从头到尾我没有想要求谁变成什么样过，因为要求谁变成什么样是不可能的，除非是他自己自愿变成的。不管别人再怎么要求，他也不可能变成那样子。你懂我意思吗？你现在在放空吗？我有在听啊。所以我真的觉得你刚刚说我，但是因为我太了解你是一个会把话说得很好听，可是实际上日常生活却不会这样做的人。所以我现在能够做的就是让你把话说完。但你内心还是觉得我不是这样子的，是吗？因为相处是证据啊。那我也没什么话好说啦。但是说真的，拍三周年拍到吵架很尴尬，你要不要还是要截个语音？是你耶，又不是我。你要不要回放看谁先吵架？
是因为你的祝福太控制狂了。我，你可以去看我刚刚。所以我们是不是要先拍个 ending 啊？看你们啊。我觉得我们比较适合回家聊。可以怎么剪呢、啊？刚刚那样子。没有结尾，没办法结尾。你们要有办法，有办法截下来，不然就是你们讲完。你们要不讲完，要不就是再讲一个结尾这样，不然就直接再重讲一个祝福。好，那你有什么祝福想跟三年后的我说？看着我的眼睛说。刚刚是我先讲三年前，所以换你现在换你讲三年后。我会希望你未来在交往的时间里面，你想做什么事情，我都不会干涉，然后你可以自己去做你想做的事。那我会做的就只有支持，除非是你有需要我去给你想法或者是给你意见的时候，我才会开口。我不会控制你想要变成什么样的人，我只希望你做你自己想做的人。那你有什么话想跟我说吗？不管你在前面受了什么样的伤，回来我都在。那如果那个伤是你给，因为你可能去试镜啊。那如果那个伤是你给的，你也会在吗？我最亲密的人是不会让最深爱的人受伤的。错，有些伤都是最亲密的人给的、啊。那这个伤代表说自己太懦弱了。是哦。通常是给伤害的人自己不知道，然后还怪别人。你到底要不要继续录下去啊？刚刚已经要 end 了，然后你又在。青青刚那边是不是就可以剪了？我就直接卡在你就是开玩笑的说，那如果这个伤是你给的之类的，那你们就可以回家。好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夫妇小视窗呢，就是以我们三周年为一个特辑。那再来呢，还是会继续有更多的需要再继续努力的地方。那我们还是会继续的沟通跟协调，然后看能不能让这段感情越来越好。那也希望接下来呢，还会有更多周年的影片可以跟大家分享。那今天的夫妇小视窗到这里告一个段落了。三周年这个特辑本来会是开开心心的，但没有想到。录到后来有点生气，小吵架。可是，在完整的看完一段影片之后，我发现其实好像感情就是这样子，两个人在一起，就像我们前面有分享到，有幸福的片段，但也有可能会需要一起沟通，有偶尔会有磨合，会有吵架的片段。那我觉得这一支影片就是完整的告诉大家，感情生活是什么样子。看完之后，我也深深的检讨，我一开始第一句话就说的不妥。感情就是这样子嘛，互相学习，互相包容，一起进步。但我还是很庆幸，在这过去的日子里到现在，一直都有李欧陪在我身边，然后让我可以一直去学习，然后让我自己可以变得越来越好。我觉得是他是支持我更进步的力量。好啦，三周年特别节目就到这边咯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请把影片分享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。不要忘记按赞订阅夫妇知道的 YouTube 频道，还有 Facebook 以及我们的 Instagram。最重要的是呢，三周年过了，我们要继续往四周年迈进。爱你，拜拜。